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モニカ先生です。好，我是板桥社大欢唱学日语的曾婉玲老师。好，那这一次呢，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停课了，所以板桥社大呢，我们就开设这样子的单堂的线上的特别的课程哈。那今天呢，就由我呢来教大家日文的演歌。好，那我这一次呢挑的主题呢是跟幸せ，好，日文的幸せ呢就是幸福，跟幸せ跟幸福有关的主题。那我挑选了两首歌曲。好，那为什么要挑这个歌曲呢？因为我在想说，那既然是单堂的讲座，好，那也是线上的课程嘛，那就在想说，我们现在在家里啊，因为疫情的关系，然后很紧张，很苦闷，又不能出去玩。那这个时候呢，就是因为这个时候，所以我们更要正向的思考，那要想想看，我们其实很幸福哈，我们还有这个机会能够在线上学唱歌啦，或是一些就是学校安排的课程讲座哈，让我们还可以在这样上课的话，我们是很幸福的。好，就算我们只能在待在家里吼，然后看线上课程，但是不能到教室去，但是我们还是很幸福的哈，要正向的思考吼。好，那总有一天我们还是能够就是过正常的生活，到学校来上课。好，那今天的这个线上的日文的演歌的课程呢，我就要来教大家第一首跟幸福有关的，叫做ここに幸あり，ここに幸あり，ここに就ここ的话就是这里。好，サジ的话呢，就是シアワセ的另外一个讲法哈，叫做幸福。这里有幸福哈，就是我的幸福在这里，我的幸福在这里。好，那我们现在呢，就先来听听看这一整首歌曲哈，总共会有两段。那同学因为手边不会有讲义嘛，所以呢，一样我们在这个荧幕这边哈，那个录影的这里可以看得到有两段的歌词。那我今天就会带大家唱这两段的歌曲。同学刚刚都听完歌曲了，有没有很好听呢？那这首歌呢，它的旋律呢也很简单，
那现在呢，就由我呢来带大家一段一段的来唱这首歌曲。那我们要先念一下歌词哦。第一段的歌词：嵐も吹けば雨も降る。女の道よ、なぜ険しい。君を頼りに、私は生きる。ここに幸あり、青い空。好，我们来看歌词的意思哦。那个阿拉西哈，阿拉西指的就是暴风雪，暴风雪阿拉西。阿拉西も吹けば雨も降る，又是暴风雪，又下着雨哈。暴风雪吹着，又下着雨。女の道よ、なぜ険しい？女人的道路啊。好，女人的一生啊，这个迷机大概就是人生的道路吼。女人的人生的道路啊，なぜ，为什么？为什么会这么的险峻呢？けわし，女人的一生为什么会这么险峻呢？君を頼りに、私は生きる。他君的话就是你，好，頼り的话呢就是依赖吼，依赖着你，我才能够生存。好，生きる就是指生存活下去，依赖着你我才能够活下去。ここに幸あり、青い空。这里有幸福，对，我的幸福在这里，蓝色的天空，好，清空，蓝色的天空。我的幸福在这里，我的幸福就在你这里。好，有幸福我才有蓝天，才有蓝天白云。好，再翻译是这首歌的歌，这第一段的意思哦。啊，暴风雪吹着，也下着雨。女人呐、啊，人生的道路怎么这么险峻呢？依赖着你，依靠着你，我才能够活下去。我的幸福在这里，好，我的幸福在这里，有才有蓝天白云。好，那大家要来跟我唱一次第一段哦。Say no。嵐も吹けば雨も降る。再一次。嵐も吹けば雨も降る。再一次这一句，女の道よ、なぜ険しい。我再唱一次这一整行哦，女の道よ、なぜ険しい。君を頼りに，再一次，君を頼りに，私は生きる。我唱一次一整行，君を頼りに。私は生きる。最后一行，ここに幸あり。再一次，ここに幸あり。青い空。最后一行我再唱一次，ここに幸あり、青い空。好，同学来跟我们第一段我们整个再唱一次哦。Say no。嵐も吹けば、
雨も降る女の道よ、なぜ険しい、君を頼りに私は生きる、ここに幸あり、青い空。好，同学呢，我们来跟着音乐唱第一段哦。同学刚刚都跟着歌曲唱完第一段了，那现在再跟我再清唱一次第一段哦。せーの。嵐も吹けば雨も降る、女の道よ、なぜ険しい、君を頼りに私は生きる、ここに幸あり、青い空。好，那同学来跟我一起念一次第二段的歌词。好，跟我念一次第二段哦。命の限り呼びかける、こだまの果てにまずは誰、君に寄り添い明るく仰ぐ、ここに幸あり白い雲。好，第二段的意思呢，我来翻译一下哦。命の限り，命就是性命吼，生命。限り呢，它原本的汉字是写限制的限吼，所以是在我有限的生命当中，在我有限的生命里，呼びかける，呼びかける就是呼喊。在我有限的生命当中呢，我都要呼喊着你，都要呼喊着你。Kodama no hadeni， Kodama 呢指的是山谷，山谷，在山谷的尽头吼，汉字写谷吼，可是它跟结果没关系哦。Hade 就是尽头，在山谷的尽头 ，Mazu 呢就是等待，等待的是谁呢？好，所以这两段这两行的意思，我再翻译一次哦。在我有限的生命里，我都要呼喊着你。在山谷的尽头等待的是谁呢？ Kimi ni yorisoi akaruku aogu。 Kimi 是你， yorisoi 呢是依偎，相依偎，依偎在你身边，依偎在你身边。 akaruku aogu，
奥古和仰就是抬头的意思。那阿卡鲁库本来是指很明亮的、很开朗的。好，那我们在这里就不是把它翻成明亮，就翻成开朗的。好，所以依偎在你身边，然后我很开朗的、很开心的抬头仰望着你。ここにサジアリ，我的幸福在这里。白い雲，好，白云。白い雲，好。刚刚我们第一段呢是青い空，蓝天。白い雲，白云。好，所以因为在你的身边呢，我才有这么美好的蓝天白云。好，这是第二段的意思。那同学一起来跟我唱一次第二段哦。せーの。命の限り呼びかける小玉の晴れにまずは誰君に寄り添い明るく仰ぐここに幸あり白い雲。再唱一次哦，第二段。せーの。命の限り呼びかける小玉の果てにまずは誰君に寄り添い明るく仰ぐここに幸あり白い雲。好，我们来跟着音乐唱第二段哦。那我们刚刚也练习完第二段了，同学，我们从头再跟我唱一次哦，我们再清唱一次第二段，一二段，然后我们就要跟着音乐一起练习哦。好，那我们要从第一段开始哦。せーの。嵐も吹けば雨も降る女の道よ、なぜ険しい。君を頼りに、私は生きる。
ここに幸あり青い空。第二段，命の限り呼びかける。こだまの果てに待つは誰？君に寄り添い明るく仰ぐここに幸あり白い雲。好，同学，我们来跟着音乐练习哦，全部我们要唱一次哦。这首歌《ここに幸あり》，我的幸福在这里，大家都会唱了吗？好，那我们今天的歌曲就到这边喽，大家回去要好好练习哦。また。